我是小谢，欢迎关注非凡耳机维修专业修理耳机。今天给大家讲一个博士的，这是一个真无线耳机，这个应该博士什么飞的什么 Sport 的。看好这个耳机，因为修的时候，我们现在已经发现它这个主板已经烧掉了，现在只有给它配一个右耳。配一个右耳，现在大家要买这个耳机的时候，注意一定要同一个颜色啊，不同颜色是配不上的。我们首先要看好数据线。找一根数据线，不是普通的充电线啊，这样耳机盒打开着，插着电脑，我这边是用笔记本哈。我们登入这个网站，看啊，我再给大家拍清楚一点啊。BTU-BUS-COM 这个网站，它这个有一个更改语言，我们更改到中文也就好了。现在我们点这个下载。要下载这个软件哈，现在是这个界面，它这个地方有一个语文，我们要切换到 Channel， 点下载，就是看哈，我同意，这就勾选，这几个都勾选啊。现在主要下载博士这个升级软件，现在已经下载好了。再跟大家说一下。第一个一定要登入这个网址 BTU.BUS.COM 以后，再下载 BUSUPT 这个升级工具。这个升级工具有一个语言选择，在这个地方大家刚才看到，要选择成中文才能下载。下载好以后，它在这个浏览器的地方安装，我们安装了以后，在这个角落的下面这个角落，看这个地方有一个博士的工具，这个打开以后，把这个耳塞盒这样打开着。要用一根数据线，注意啊，一定是数据线，不是充电线。这样看啊，这个进度条慢慢在滚动。现在这个耳机就可以在左右配对了啊！大家一定要买同样一种颜色的啊！谢谢，求大家点赞关注一下，谢谢。